整个中国大地各地在建方舱，各地政府都在非常惊悚地等待着下一分钟的突变。昨天很多国内说上海、深圳所谓的方舱医院要拆除啦，然后呢要解封啦。我可以告诉大家，你那不是白夜做梦，你那是睁着眼儿，你在太阳下面做梦，那是疯狂的，是不可能的。中国共产党非常清楚，已经千疮百孔，只要找着一个漏洞，他们直接就是马上崩溃。据说共产党内部在开会研究几个大问题，白纸革命，也就是咱们所说火焰革命，全国到底到处着火，什么原因？找不出来。听说政法委的人、国安委的人给他们报告说啊，什么海外势力呀、什么郭文贵影响啊。什么的，习都认为这不是全部原因，他就想找出党内黑手。另外一个，习非常清楚，停止清零隔离，就等同于宣布共产党完蛋，叫做共产党完蛋，叫做国破党亡。严格讲是，不是国破党亡，是习家党亡，国不会破，永远不会破，就这么吓唬人嘛。实际就是他习家党亡。Yeah.